意思是说我这里没鱼是吧？确实。呀，我的天，鱼跳起来了，那是不是跑了？海大大，从大门直接开进来。Hello。天哪，这么大的面积能钓到鱼吗？钓不钓得到鱼的话，我不是专业的，你是专业的，你说了算了。我很明确的告诉你，这里面的白鲢，我昨天下网了，都是10几斤的一个，最低15斤。妈呀，你下了网还让我来钓？方头都是30加的方头。那会不会鱼已经被你下完了？我随便下一网那么多鱼，你这么大的面，100多亩的面积，水深20米，你能下完？好的，已经上了这个贼船。这怎么好意思啊？钓个鱼还要肖哥开船送你？主要是期待你们钓的大鱼，知道吧？钓不到的话，你那就真的就不好意思。钓不到的话，是不是不会接我们回来了？钓不到自己游过来。完了呀！选个地方，哪个地方最好？就你们下网那里下的鱼最多的地方，再钓不到鱼，就说明没有把我送到鱼最多的地方。你不要想着给自己找借口，好吧？钓不到就是你们的技术问题。钓到大货我来接你，钓不到就不要给我打电话了，自己游过去。2盆饵料都已经见底了，还没有看到动作，咋整？那边钓鱼钓了1天了，我们去看一下钓到大货了没有？走。钓了一整天啊，从下午开始钓到现在，天黑了啊，看搞多少鱼啊！我的天哪，肖哥，你说你这里只有20-30家的大鱼？说实话，这我觉得是技术上的问题。昨天钓了20斤，整个水库就我一个人钓最多。你的意思是说我这里没鱼是吧？确实。怎么可能没鱼呢？你说这些，兄弟们，这里面绝对有鱼行吗？啊，我必须证明一下，肯定有大货，先去搞啊！你别钓了，跟我一起去搞上。我跟你说，昨天我们这个网一下去全是鱼，这不骗你，全是巨物。我们钓鱼的时候倒是看到这边有鱼跳，有大鲢鳙，但是都是在中间这一块呀，不靠边。这里面的话，我跟你说，50家的鲢鳙都有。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有。看到了吧？哎呀，我的天，鱼跳起来了，那是不是跑了？你看，看到没有？你看那鱼看到没有？鱼上货了。你这一敲，它鱼拼命的冲，敲击声可以让这个鱼在水底下拼命的游窜，然后直接形成撞到我们网上去。没太多的话，现在已经有条20家的鱼已经撞上去了。走去看看，不着急。今天会不会下到巨货呢？把会不会几个字去掉，肯定会。这么有自信，必须自信呐！这里面鱼货成灾。看你肖哥带你去收巨物啊 OK， 有没有信心？没有。你肯定是不希望出大货呀，待会儿又要打你脸了。我整整钓了1下午，根本就没有看到你所谓的巨货在哪里，我就不相信你今天能下到巨货。待会儿亮瞎你的眼，全是这么大的巨物。看，肖哥，我就说你这里面根本就没有鱼吗？我都还没开始收，你就说没鱼，你是多么希望没鱼啊！根本就没有鱼啊！怎么可能没有鱼？连个鱼苗都没有，好歹我钓一下午也钓到一些。你看，下网都能空军，收了这么长，还在收寂寞。相信我，空军，这已经收了这么长了，都还没有一个空如也，不得了了！你拉不动啊，这里什么情况？咋地？有巨物在底下，我去，这是什么？上了个大草鱼，看到没，兄弟们？还是没货，前面待会货多，知道吧？前面有货。你看这网已经收了1麻袋了，还没看到一个餐条都没有，看到没？空如也。这个网只是用来拦鱼的，前面那个网才是为了出鱼。哦，真没想到，肖哥他是挺会吹牛的，这真的是已经下了一大半，网已经收了1麻袋，结果一条餐条都没有。信任，前面有鱼。啊，这个网已经收完了，看到没？我跟你说，现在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，好吧？看到没有？来了，上货！就问你看到没有？
看到前面，你看前面鱼，你看全是巨货。我的天哪，肖哥，你不跟我说是20-30家的吗？这是开胃菜。前面全是鱼，成灾了已经。我是不是说这个网上面有鱼吧？有鱼是有鱼，但是鱼苗鱼苗是吧？确实是鱼苗。等我待会儿搞个鱼，给你人这么大的鱼起来。没啦，有就这4条。怎么可能呢？这慌不慌？一点都不慌，肯定有巨物前面。肖哥就是肖哥，一如既往，都快到头了，还是这么自信，我就佩服肖哥你这个自信心，已经快我到头了。跟你说，你不能练，你把鱼全练。哟，前面有大棒，看到没有？就这地方，上货，看到没有？又是一尾鱼苗，又是鱼苗。不应该呀，按道理说应该上巨物才对呀。奇怪，巨物了，坏事了，是吧？完蛋了。坏了，到头了，又是一条鱼苗。终于承认了。我怀疑昨天你下的网肯定是你自己往上面挂的鱼吧，肖哥？不可能，我感觉原因还在于这里面根本就没什么鱼，如果有的话，不可能没鱼，也是这样的小鱼苗而已。怎么可能鱼苗呢？我都说了，一定有大货。摆在眼前，好不好？什么？今天又被嘲讽了，说我全是鱼苗。不是我一个人说吗？明天得想办法，一定要搞到大货去了啊！昨天漏的都比这大，你搞什么呀你？明天得想办法，强哥。当然了，又说我鱼苗小，这玩得下去，这兄弟们，这是个意外，信任大货，明天就会有巨物。